这次没有100分，怎么也有99了吧？护士小姐，可以麻烦你帮我把这个转交给125号病房的宋相思吗？这个填一下。我能不能不写名字？当然不行了，这是医院的规定，必须得填。体温正常。谢谢你们帮我准备的粥。您这些日子的花生大米粥都是另外给配的，不是厨房送的。什么意思啊？那这是哪儿来的？我看一下记录本，是一位叫陆景年的先生送的。陆景年？还好我聪明，防患于未然。相思，来啦，我给你带补品来啦。医院里有月子餐，你带这些来做什么？这月子餐吃的是专业，而我这个呀，吃的是爱心。对了，相思，你爸爸应该还不知道你生宝宝的事吧？不想让他知道，所以才务必要景年对外瞒住我生宝宝的事儿。不好意思啊，都怪我，不应该提这些让你担心的事。今天我们不聊不开心的，来，喝碗红豆汤。听说呀，吃适量的红豆可以加速对产后的恢复。谢谢。你说我的宝宝小名就叫小红豆好不好？小红豆，相思生红豆，好寓意。这碗红豆汤没加糖。我喝红豆汤从来不加糖，你怎么知道？乔乔，再过10分钟，你帮我把这个带给相思吧。并且别说是你熬的，对吗？好吧，我承认是我特地问的家木，他知道你不少饮食习惯，他真的对你很了解，连几年对我的口味都不一定了解的这么细致。像家木这样的男人真的不多了。不是不提不开心的事吗？你要是再当许家木的说客，可不欢迎你再来了。我和景年错过了11年，现在我才体会到，如果当年我跟景年能够彼此坦诚，就不会有这11年之痛了。总之呢，作为好朋友，我还是要提醒你，好好正视你对家木的感情。但是你没结婚的事儿，我还是会为你保密的。你认识他吗？不认识啊，怎么回事？他刚刚手伸进你包里偷东西。哎，不要血口喷人啊，小心我告你！我说的都是真的，不信你可以问问大家，你们都看到了对吧？哎，你们说什么？多管闲事！小心我！干嘛？小偷！过来，老实点！你们给我松开！走！走！你没事吧？没事啊，这应该不影响我英雄救美的形象吧？这要是放在古代，你可是要以身相许的。小红豆，终于见到你啦！怎么这么可爱啊？这眉眼好像佳木啊，
真的不是佳木的孩子吗？相思，我给你炖的补品，对你的身体好。像佳木这样的男人真的不多了。作为好朋友，我还是要提醒你，好好正视你对佳木的感情。许家儿媳这个位置，你不适合。放我自由，这是爱过我最好的证明。但现在一切都要变得岁月。如果眼泪是你的誓言，如果微笑是我的抱歉，这无能为力的眷恋要怎么兑现？不能。如果你的转身是虚言，如果我的倔强是不言，是否都在等着谁说留在我身边？奇怪，这都过午饭点了，为什么没人给相思送饭来？相思到底嫁给了什么混账男人？哎，护士小姐，我想问一下，刚才那个病房那个患者一直都是一个人吗？你是？啊，我是他弟弟，前段时间吵架了，所以不好意思来见他。弟弟，那正好，他也不留个家属信息，上面就他一个人，你怎么才来呀？哎，真是。等一下，这边需要你签个字。哎，未婚？我是有老公的人。请你离相思远一点。医生说我快生了。那难道不是她老公啊？啊，谢谢谢谢啊。相思，我就知道你不会离开我的。如果隐瞒是因为孩子的话，我会告诉你，我不介意。我还是有希望的，我要给相思多分担一些，不让她这么无助。